上，水过稻花香。8000里路云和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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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8000里路发出万平安，8000小小雨雪，8000海望眼，8000两天长啸，8000中怀吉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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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怀吉年。我教你打招呼的话，你还记得吗？全部记住了。你好就是笨猪，谢谢就是没事儿。 Merci， merci 对 ，Merci。 merci。哦，对对，还有法国人常说的那个 salve， 你知道 Salve 是什么意思吗？不知道。这就是生活。哦，好了，这就是生活。你跟欧洲人打交道的时候啊，要看着人的眼睛表示尊重，但是呢，也别离太近了，保持一个社交距离，咱们不卑不亢的就可以。行，记住了。安福，这回你帮田先生做事儿，挺危险的，注意安全啊。行。其实吧，我帮他做事儿不光是为了钱，这要搁以前的我，这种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的事儿，给我多少钱我都不干。那你这一次为什么愿意帮田先生了？因为旅长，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总觉得这田先生吧，跟咱们旅长应该是同一种人。这2颗糖你揣兜里，我揣糖干嘛？我怕你喝咖啡喝不惯，那你就偷偷的含一颗在嘴里，别当着面含啊。还不走吗？哦，我走了，夫人。哦，对了，那个太阳下山之前一定要把那个尿介子收了，要不然反潮。还有，你跟太爷说一声，那棵歪脖子树下边不能再晒芥子了，那上面有毛毛虫，我怕毛毛虫那毛毛飘到芥子上，到时候扎了月明。走了。完了呗，这就是生活。C'est la vie， 这就是生活。先生，我不明白，您要拆厂，为什么非要跟工藤合作？我的机械厂被军管理着，进出自己的厂也需要办理通行证，只有工藤能帮我解决。我已经跟他谈好了，跟他合作办一个新的太太机械厂，在新厂址关厂。需要把老的太太机械厂的机器拆解、翻新。田先生过来了，啊，老样子。我明白了，这样我们就可以不受阻的自由进出工厂了。翻新厂还要去欧洲订购新的机器，这样一来二去，可以腾挪出半年的时间。您这招叫明修栈道，暗度陈仓。陈仓。
一会儿我们要见个人，叫奥兰德，贿赂日本军官，负责打通从浦东到浦西的偷运关节，都是他出面。只要货物到了租界，一切都很办。明白。奥兰德先生，这位是孟先生。蹦中。金先生，咱们上话短说，机器你们负责拆，我负责验运我从浦东到浦西的关线，别的我不管。运费是1000块一吨。1000块一吨？不是，那工厂机器好几百吨，那不得几十万啊？你的条件我接受，具体的事情你来跟孟先生一起办。孟先生，我这个是刀剑舔血的钱，虽然通过新会打断必要关节，但投运只能在深夜进行，意外和危险随时会发生。可是我们的命运已经想在一起了，要活一起活，要死一起死，你明白吗？明白。奥兰德先生，这是您的第一笔佣金。孟先生，1个星期后，半夜2点整，我们再见。先生，这个奥兰多看着挺危险，你发现了吗？他右手一直揣在兜里，没拿出来。这装的什么东西啊？我觉得是香肠。那我觉得是胡萝卜。洋鬼子都爱吃那玩意儿。这说明他专业谨慎。哦对了，您还记得我跟您说过那黄瞎子吗？就是那个军种暗杀团那个，我跟你提过。你就跟他见面了？他给他们的上峰汇报了咱们这次拆厂的行动，重庆方面给他回话了，说非常支持我们的行动，而且在接收货物、机器和工程师方面会给予一切的帮助，而且他们还表示，如果说这件事大功告成的话，希望您能撤退到重庆。重庆。大伯，我要谢谢你。您谢谢我什么呀？上一次增寿楼，你推了我一把，躲过了子弹。先生，我也谢谢您。谢我什么？谢谢您这么长时间才想起这件事儿。他们跟我说抓了一个奸细，原来这奸细是雨峰兄你呀。上次在武汉江边咱们分开的时候，你说你要去豫皖，之后呢都做了些什么？到了地方以后啊，我就接到了一个任命，任命我为新四军第1支队独立团的团长。好嘞，我就马不停蹄赶往茅山，因为去年秋天陈毅同志在茅山刚刚建立了以茅山为中心的抗日根据地。你去了茅山啊？我觉得茅山离南京不远呀。对，哎，你们新四军还真是不容易哈，就在鬼子眼皮子底下。说来话长啊，这个蒋介石，哎呀，谢了。虽然魏国同意了我党的抗日主张，允许新四军参加抗战，但是他呢，也同时耍了一个阴谋，就是限定我们只准在一定范围内抗日。我们新四军除了军部以外，有4个支队，每个支队都被限定在一个小框框里边去活动，不许我们招收青年参军，不许我们征收公粮和税款，不许我们过问地方的行政。永奎兄，你可知他这么做的目的？借刀杀人，让共产党在对敌斗争中不断消耗自己的力量，
之后呢，又没有任何的补给，久而久之，就会趋向灭亡了。所以我们能上这个当吗？不能。陈毅同志向上级打了报告，得到批准以后，我们就放心大胆地向东和向北去发展，但同时呢，又不能被国民党第3战区指责我们说不听号令，破坏统一抗战。所以我这一路就一路打着诺西抗日挺进纵队的名义，一路向北，今年年初才到了江北。上个月，西边那场仗打那么漂亮，就是你们挺进纵队打的，对不对？啊，区区不才，谢某是挺进纵队的司令。司令啊！哎，云贵兄，但是我一到江北，我就听说了斗鬼团的大名，我一猜就是你的队伍，所以我打不成这样，一来是想跟你开个玩笑，二来是想看看，你们斗鬼团这么大名，名不虚传吗？你们侦察能力怎么样啊？果不其然，我刚一到这儿就被你们给扣住了。谢谢夸赞啊！但是你别太得意，虽然你现在是司令，但我告诉你，我张某呢是斗鬼团的团长。咱说正事儿啊，那你现在这挺进纵队有多少支枪，有多少人？我们挺进纵队大概有300多人，400多杆枪，打了2场小小的胜仗，这是军事层面。但其实我真正的目的是想联合像你这样的抗日武装力量，以点带面，积小胜为大胜，共同抗日，一起斗鬼，一起斗鬼，一起。哎呀，云贵兄，你知道吗？在这一场仗面前，咱们中国损失的可是太大了。我去年冬天在皖北，在一个小杂货铺里边，我说买一个烤红薯吧，刚一接过来，哎，我觉得这张纸怎么这么不对呀？我仔细一看，你猜这是什么？这是宋版的书，我一下就吓坏了。我问大娘，我说你这本书在哪？大娘说你要啊，你跟我来，给我带到了后院。你猜我在后院看到了什么？满满登登的宋元明清的善本书，而且就在墙角，还有大量的明代家具，都被砍碎了，准备烧火做饭用。实在太可惜了。所以建立一个新中国，驱除日寇，这就不是一句口号了，而是刻不容缓的行动。于峰兄，我呢有一个建议，你们挺进纵队呢想站稳脚跟的话，第一步要拿下三皇村。对，因为三皇村日伪的力量比较薄弱，另外拿下了三皇村以后，我们2个人可以联手，进而拿下西口镇、全州。这前2步啊，我是能看透的。这第3步，你得给我点建议。云贵兄，我理解你的困惑。在这么一个3不管的区域里，抗日武装力量可以说是像雨后春笋一样多。那么统一的领导就会显得既艰巨而又危险。我同意。现在各路好汉的流寇思想还非常的严重，他们的打法呢还停留在摇旗呐喊、安营扎寨上面，所以对于现在的战争到底是什么，他们完全不了解。所以他们需要一个长期的、有耐心的思想教育。那蒋介石不是这么强调吗？抗日是政府的事儿，你们老百姓只要出钱、出粮就行。这个对我们来说是片面的抗战政策，我们实行的是全面抗战，要充分发动民众的力量，这样最后的胜利才属于我们。当然，这2种政策未来是要长期斗争的。总之，于峰兄，你此来对我来说就是久旱逢甘雨。说实话，其实现在啊，对我来说，整训队伍让我觉得很头疼。除了这些正常的，比如说射击啊、投弹呐、刺杀呀，这些简单的技能，还需要进一步的提升运动战的具体的作战能力。那如何利用地形地物、技术战术合练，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事情。还有就是游击战术，我也不太明白。
也还在学习的过程中，这一点你要好好帮我。我义不容辞。说好了。那么现在我们在相持阶段，这场仗我们应该怎么打？绝对不应该硬碰硬，而是化整为零，马上渗透到敌人的侧翼去。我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在这儿，围点打援的时候，我们攻坚受挫，不要跟他们再进行相持了，啊，这个才是我们游击战法，不是这种硬碰硬的堡垒战。打这场攻坚战，我们打了有4个小时，但是敌人的摩托化部队马上就要来增援，这个时候怎么办？马上调配到中路，去做好埋伏，判断敌人的来势。就比如说东、西2路都会来这儿进行增援，那么我们就迅速的埋伏在2路，给他们打一个伏击。啊，毛主席曾经总结了我们游击战法的16个字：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敌退我追。这个就是游击战法，大伙儿听懂了吧？明白了。好。先生，这是今天的发货单。我是亲眼看见那个赵工程师上的船，他是从公共租界的码头出发的。他说到了越南海防的时候会给我们拍电报。什么时候能运完？大概还剩120吨，应该到农历的9月初，10月上旬就能运完。不行，要提前。关键是，从浦东到浦西的那个环节太危险了，越拖越危险。明天，工程来见我，肯定是来催我的。你去找奥兰多，跟他说，中秋节之前必须运完，价格我可以再给他加10%。快去！不能再给他加钱了，他现在前后拿了我们50多万了。你现在跟他说加急，他肯定狮子大开口，10%他都不一定答应。你能运吗？行，我试着跟他砍价。但是先生，我们账上没钱了。你去联系，把法租界的火柴厂卖了。火柴厂？火柴厂不能卖，我们现在最赚钱的就是火柴厂了。你能运吗？那你想想，万一运输出了什么岔子，我们又把火柴厂卖了，我们就彻底断粮了。去，拿着这个去见奥兰多，跟他砍价。如果这个能抵10万块钱，那先不卖火柴厂，我们暂时还可以周旋。去吧。这瓶子能抵10万块钱？这个价格远远不止10万。船上这么值？不是先生，我去联系，把火柴厂卖了。先生，我快去，万福。
工藤君。阿田，我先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在华江健信会下的同事古川清，还有他在这里教课。对，先生好。古川先生好。林女士好，节日给你带来礼物。我想你的，请，谢谢。里面请。阿田，我还有古川先生对新的泰来机械厂是无比期待呀。我也很期待。目前进度如何？工藤先生，咱们新建的泰来机械厂呢，正在把老机械厂的一些能用的老机器进行拆除，然后再翻新、再维修，这个工作正在进行当中。然后就是要等一些德国的原厂配件到位，我们就可以继续工作了。其实最主要的是，田先生在德国新订购的大型的冲压机床，由于欧洲突然战事，这海运停摆，打乱了我们的计划。不过你不用担心啊，现在货物已经在海上了，一旦等机床到，我们马上就开始安装调试。不过还有一些问题，就是我们有一些原材料突然涨价了，田先生正在积极的筹措新的资金，我相信这个问题马上就可以解决了。新泰来机械展这个月底能开工吗？不能。阿田，你可是给我保证过，新的泰来机械厂1月27号中秋节就能开工的。那你还向我保证过，一定能抓住浦东肥皂厂的纵火犯呢？原来是这么打算的，9月27号中秋节开工，要怪希特勒，全世界都没想到9月1号他突然发动闪电战要占波兰，欧战爆发，我的机床给耽搁了。要不你打电话问问那小胡子，你质问他，他为什么不9月27号以后再发动闪电战呢？世界就是瞬息万变，欧洲时事的发展更是魔鬼轮转。不过呢，无论如何，我认为我们合作的前景是越来越光明的。那当然。说实话，为了这个新的泰来机械厂，我搭上了我所有的流动资金，还变卖了一些租界的产业。你知道我的，要不就不做，要做就做漂亮了。这个我太了解了。可阿田，既然咱们是合作，你何必孤军作战，避免造车呢？这位鬼川先生有很多资源，他愿意提供一切你需要的帮助。那请问，古川先生具体是做什么工作的？デンさんは友人ですから隠す必要はありません。古川先生是华中派遣军入驻华中建信会社的军方代表，翟古先生是他的副官。而且我知道你的脾气，所以我特意尽量为今天装便装，这也是他对你表达最大的尊重。古川先生今天来，就想确定新的泰来机械厂什么时候可以开工。如果今天确定不了，下次是不是就要穿着军装，带着士兵和枪来啊？简先生，我只是来履行我的职责。工藤，我们事前有言在先，平等文明的商业合作，这算什么？简先生，我是一名军人，其实对时间感兴趣，请明确告诉我开工时间。古川さん、私が話しますからね。
爹，我答应过你，工厂的一切由你自己完成。我一直在跟他们解释，你就是不喜欢别人插手，任何人不要去干预，直到开工那天，大家一起来揭开口。可问题是，开工日期一拖再拖，而且你不要考验大家的耐心了。所谓夜长梦多。工藤啊，我们两个是老同学，10几年的同学，你了解我呀，你应该信任我。工藤さん、こいつは何を話しているんですか？何か隠し事でもあるんではないですか？工場に何か問題があるかもしれない。我々が自ら実際に見てみる必要がある。そう伝えてくれ。而且，你的态度让古川先生很不满意。他说，你一个左右而恋他，如果是这样，他担心你的肠子很有问题。如果需要的话，他要去检查一下。而且，新泰来机械城是我们华山建行会社的一个模范企业，连东京都在期待。开工前3年前，新亚院东京总部还有华山联络部都会派要员出席。对，你应该知道，我一直在帮你，看着所有压力。好，10月12号，我查过黄历，黄道吉日，那天完成所有机器的安装，开业，试运行。10月12日、稼働し始めるそうです。よし、わかった。一言为定。一言为定。じゃあ10月12日、我々もそのお披露目に参加しましょうや。なあ、お前も飲みたいか？いるか？な、一言为定，干杯，干杯！一言为定。哎，大姐呀，我记得上次和橘子来釜山是去年的中秋节吧？时间真的会改变一切，真的很有意义，值得庆祝。是。好，那今天就请丁女士为我们高歌一曲，好不好？我不会唱歌。那工藤先生，金女士五音不全，要不这样，我给大家唱一首我们家乡的小调，给大家助兴好吗？哎，什么道理的？上一次是我夫人节子为大家献唱的，所以今天就请丁女士为咱们唱我们日本的民谣《红蜻蜓》，你会吗？不会。我来教你。夕焼け小焼けの赤とんぼ。はい。夕焼け小焼けの赤とんぼ。夕焼け小焼けの我来吧。我会唱《红蜻蜓》，我来唱。晚霞中的红蜻蜓，请你告诉我。日本語で。日本語だって。お前は黙ってろ。简先生，我们现在是友好的合作着，新的关系，请务必要适应一下。日本的民谣用日文唱最合适。
还。赤とんぼ追われてみたのはいつの日か山の畑の桑の実を小学につたは幻か地高でややは嫁に行けおさだの頼りもたえてだ焼き小焼けの赤とんぼとまっているよさる先焼き小焼けの赤とんぼ追われてみたのはいつの日か怎么样？见到老谢和傅凡了吗？见到了，他们跟我说三皇村一仗打得太漂亮了，他还告诉我谢司令员愿意配合我们一起突袭西口镇鬼子据点，情况都已经调查清楚了，镇上的日军不超过50个人，敌军的主力都已经调上前线了，西口镇靠一个中队的伪军维持，伪军的中队长是一个帮会中人，跟周边游击队的兄弟们合伙做组织生意。谢司令员还通过帮会的人搞来了他们的布防图。这个，我就等着呢。傅帆姐还说，谢司令员有他们的内部情报。什么情报？驻扎在西口的日军和伪军，中秋节的时候要调防，这个时候镇上的日军空虚，所以他们打算在这个时候打一仗，想要跟我们在中秋节的时候联合行动。这时候靠我们自己的力量不行，拉上葛占城，让他带着18支队，把咱们一起。那天我在门口的柳树底下，还看到一群孩子们一边唱歌一边玩游戏，唱什么天昏昏地昏昏，满地都是抗日军，日本鬼子他不打，专门踢灯装猢狲，还有的唱什么中央军逃难的，18支队讨饭的，挺进纵队抗战。这我听说过。那天呢，我跟着葛占城在那儿聊游击，他说敌大则游，敌小则击。结果呢，这小孩子就在旁边唱这个，那没人认识他呀。你说他一个司令，这脸面往哪儿放？他气得不得了啊！他说如果再遇到日本鬼子的话，报告，刚从葛占城那儿回来，之前您跟他商量打鬼子据点的事儿，他想好了，他愿意带着18支队的所有兄弟听您指挥。好，听我指挥，把葛占城请来，还有老尤，告诉他们咱们要一起议事，准备中秋节行动。是。你这个枪拆下来好装吗？好装。战难，和议难，抗战可以救国，和平也能救国。如果确乎抗战可以救国，那我们可以义无反顾，肝脑涂地。可华北、华中、华南附属地区都丢了。蒋介石他的方法是不让我当皇帝，那就杀尽老百姓吧。可汪先生不是。那你想干什么呀？你想升官啊，还是想发财啊？你还不了解吗，贺晨？我什么时候想过升官发财呀？我只是办了一份报纸，吸引同道，启蒙百姓，为中国开创一条光明的道路。那要我干嘛？出钱修路，
还是出钱买沙子买水泥？不用，这些周先生都已经安排完了。我就想让你理解我。的确，现在我的思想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但是我的心没变，我还是坚定的爱国者。你始终是我的好朋友。你让一让，别挡着我。何晨，你能不能不看这个了？你说你的，我听得见。在租界，你对付日本人那一套，应付敷衍，很快就行不通了。我了解到的是，日本军方他不会罢休，还会逼你出来做事的。所以呢？所以你与其让日本人逼迫，为什么不堂堂正正的出来，跟汪先生投入到和平运动当中呢？国民党的6大会议已经开完了，最晚在今年底、明年初就会成立统一的中央政府。到时候，华北的临时政府、华中的维新政府都会囊括起来，缓都南京。哎，你刚才说那个周先生是谁？周佛海呀，周佛海，对，就是出钱给我办报的那位。哦，其实是2号人物。哦，人家很欣赏你的。周先生写了一封信，想和你见面。当然了，人家汪先生也是很赏识我的。但是人家是头面人物，日理万机的，所以平时周先生跟我走得更近一些。周先生是想请你出来担任新政府的经济次长一职。何晨，哎，加入了新政府，有他给你做后台，你的事业想扩多大扩多大。最重要的是，你不用再直接去理那些日本人了。何晨，你给我个态度。我什么态度啊？我想说，其实你跟汪先生很像，风度翩翩，反复无常，革命戏子，政治尤物，轻本家人，奈何做贼。你是这样看我的，何晨？哦。你怎么说我没关系，可是你不能这样说汪先生。你对他的态度我不认同。何晨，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苦口婆心的跟你说那么多吗？不知道。是因为我星期5没钱的时候，吃了你田家泰那么多顿饭，我有良心。哦，我再跟你说句掏心窝的话，你现在的状态就是处在水深火热之中。汪先生在日本人心中的分量，成你容易，败你更容易。我今天是尽心了，你说的话我不会转告给汪先生，但是你的态度我会原原本本的反馈给周先生。如果你还当我是你的朋友，给我撂个底，周先生，你是贱还是不贱？贱啊！没说我不贱啊，我要是不贱的话，岂不是辜负了你的一番美意了？何晨啊，你早点这么说，不就没事了吗？亲本家人，为何如此的扭捏作态呀？成，我心里踏实了。周先生的信，你慢慢看，我现在就给周先生回复去。今天没白来。
哎呀，请问家人何必扭你作态呀？田先生，这是最新一批工厂拆卸清单。现在机器快拆完了，下一步您什么打算？机械厂的技术人员，我安排他们分批去重庆，他们会用这些机器把厂子搬起来。那您自己呢？我可不想去重庆，去吃那个传说中的抗战八宝饭。你知道有哪八宝吗？除了陈年的糙米、稗子、沙子、稻壳、石子儿、老鼠屎、小虫子，